大家好，我是新东方小沈，在我旁边是一辆50荣光。由于这个长期的拉货，变速箱有一些异响。现在我们把变速箱给分解看一下。现在我用拔轮器把这个输出轴尾端的这个轴承给取下来。我们把所有的零部件全部排查了一遍，造成这个异响的主要原因是一轴的轴承。通过跟车主的聊天第一个就是这个变速箱油更换的这个周期比较长，第二个呢就是经常拉重货引起的这个故障。所以我建议这种经常拉重货的车，根据我们使用的环境不同，所以说这个更换变速箱油的周期也要相应的缩短一些。喜欢我们节目的朋友，请记得点赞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西瓜视频。